露露，告诉他，不能告诉他，就不能告诉他。柯蒂，柯蒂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我没事。我告诉你啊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这个做大哥的一定会保护你的。嗯。谢谢，谢什么？兄弟一场。你到现在都没有叫我一声大哥，我多希望你能叫我一声大哥呀！可能我还没有这个资格吧。大哥。你刚刚叫我什么？大哥，你可以再叫一遍吗？大哥，康帝，康帝。你终于可以叫我大哥了。我们要走了。碰上段天德，不要忘了他欠我们杨家的这一套。到了牛家村，好好的安葬杨大叔和杨大婶。我也想看看自己的故乡。这段时间，实在发生了太多事情。然后尽快成亲。哎，你们俩办喜酒之日，可别忘了咱们俩的份哦。别忘了。半年之后还有约定呢。好，嘉兴烟雨楼。保重。保重。穆姐姐保重啊。一个人骑好了，我下去走路就行了。不行，要走路，一起走。好。嘿，饿了吧？你也饿了吧？蓉儿曾经说过，不会让靖哥哥挨饿的。哦。看蓉儿的。靖哥哥，你干嘛这样子看人家？蓉儿，我在想，你爹和你娘，一定是才貌双全的人，他们才会生出你这样的女儿，人又聪明，长得又好看，还很讨人喜欢。我爹常说，我跟娘亲长得很像，可惜我从没见过她。你也常说你娘亲长得好看，可是你却一点都不像她。我娘说我长得像我爹。不过我爹生前说，他希望我长得像我娘。那
么你娘亲在你爹心目当中肯定是个大美人了。嗯，真想见见她。我也好想见我娘亲。靖哥哥，你想你娘亲了？嗯。给。那等到我们到了江南之后呢，再到临安去买些东西给她，这样就可以一平她18年思乡之苦了。好啊。那蓉儿，你也该乖乖回家了吧？为什么？你不想跟蓉儿在一起了吗？不是，我是想，你都出了这么久了，你爹一定很想你的吧？他？难道你就不想你爹啊？我相信你一定很想他的。嗨。来找蓉儿，你是真不要蓉儿了吗？在什么地方啊？哎，师傅，就在前面。哎，对对对，就前面，前面。哎，师傅，这边。是那股臭药味。到底在什么地方？哎，师傅，就在前边。哎，师傅，前面就两个小孩，其他的武林高手啊，他全都跑掉了。好，国靖，你这个臭小子，我这一次一定要吸干你的血，以解我心头之恨。走，哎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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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靖哥哥，靖哥哥，你快起来啊！那妖怪要吸你的血了。啊，哪里啊？快走！郭靖，乖乖的送上你的脖子来，老夫还可以让你死得舒服点。哼，我才不会让你又腥又臭的田间阿胶手碰我的靖哥哥。岂有此理！哥。今天找的是郭靖，不跟你玩了。走！快走！快走！快走！郭靖，还我的蛇血！靖哥哥！Thank you.
我说这位姑娘出来卖艺真是可惜呀。是啊，可惜呀。我也一直在找你，跟我来。啊，这是本店的特色。老板，上菜！来了。小二，上菜。啊，来了。二位慢用。妮子，你看，这鞋是我买了送给你的。为什么？我们这段日子不是吃剩饭冷菜，就是啃干粮。你看你，这么长时间都没有换过一件衣服，都快成捡破烂的了。日子过得那么苦，有什么意思啊？看喜不喜欢。好了，我们边吃边说吧。哎，不要吃，快把这些拿回去退了，一定要把钱拿回来。掌柜，哎，这些菜我们不要了。什么？念慈，菜已经做好了，怎么可以不要呢？我们还没有吃啊。我可不管。求求你，我们这怎么可以呢？我可不管你们吃没吃，菜既然点了就得付钱。哎，你想干什么？我舞剑来抵这顿饭。小女子献丑了。念慈，你在干什么？我干什么？今天连半文钱都没有挣到，却花了这么多，别说吃，就连找个住的地方都成问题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点把衣服退回去啊！不行，别以为耍两下剑就可以抵饭钱了，不可以，绝对不可以。姑娘呀，你是真有眼光啊，我这布料是刚刚进来的。哎，你慢走啊，哎，有空还来啊。哎呦，公子啊，公子，又回来了。哎呀，是不是刚才的衣服姑娘说不错，再多买几套啊？来，你过来。我这儿刚从临安进了一批布，您瞧瞧，公子，你看这布料又柔软又舒服。你要几套啊？我给你打八折的，老顾客了吧？刚才你又那么的爽快，你要哪套啊？哎呀，干脆都要了得了。钱没带够没关系，你把之前的东西压这也行。我有钱，只是。我还没想好要哪一套而已。哦，这套多少钱？这套喂，不用找了，我在天井。念慈。卖艺不成，只能洗碗抵饭钱。我刚刚跟你说什么了？你怎么……我们都已经买回来了，退回去怎么好意思嘛？只会让人家瞧不起的。一直以来，我跟义父都是踏踏实实的过活，我俩从不买衣服，干净就好了。义父他一双鞋子穿了十年，补了又补，可他从来不在乎谁瞧不起他，顶天立地才是真正的男子汉，在我心目中。义父才是最可敬的，那些只懂得用钱获取尊严的人，最幼稚，最可悲。够了！怎么了？你的女人心疼你，你就不用干活了？有老婆真好啊，不用干活，却一身光鲜。快点，闪开点！
继续打，天天打，只要你每天在这里表演，我免你的女人洗碗，包你俩吃住。谁稀罕？我只是为了证明，我杨康不是个靠女人吃饭的窝囊废。要打，你自己打。不不不，我们答应，我们答应。念慈，那个掌柜当我们是什么人啊？你干嘛要答应他？这样不好吗？总算找个住的地方，免去食宿费用，我们赚回来的全都可以用作盘缠。你知不知道，就是因为你这样，所以人家才瞧不起我们的。人家怎么想我不在乎，只要自己瞧得起自己就好。你有必要这么卑躬吗？没有钱就要妥协。那我们就没有别的办法了。没钱的人没资格选择。你在街上卖武赚的钱呢？世道艰难，我一个女子能赚多少？离牛家村的路还很长，我们还得多赚一些盘缠，去安葬义父义母呢。康哥，难得现在有免费的吃和住，我们实在是走运呢。以后就不要再乱花钱了，我们总可以挺过来的。我一直都想让你过得开心一点，念慈。我知道，但是……好了，你不要说了。反正不管怎么样，我是绝对不会卖武赚钱的。我们明天就离开这个鬼地方。康哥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刚刚弄伤了？没事。不可以，我去替你抓药。不用了。不可以啊。我们就剩下这么点钱了，抓什么药啊？反正过两天就好了。我有办法的，你休息一下。谁呀？老板，请开下门呐！谁呀？老板，想在您这儿抓点药。哎，好了，进来吧。盛会30万钱。好，请稍等一下。要麻烦您找一下，谢谢老板。康哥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说没钱了吗？我管老板赊借的。这里会有这么好的人吗？这家人很好的。你还骗我？你说没钱，其实都藏得好好的。这些钱非要到紧要关头才能用的，这算什么紧要关头？只是一点皮外伤而已。你连这么点钱你都要省，可是你自己看，你舍不得吃，舍不得穿，一个女孩子家，把自己弄得跟男人一样粗糙，你何苦呢？我没事。念慈，我求你不要这样说好不好？你知不知道，你越这样说，你越爱我，我越觉得自己很无能，我很没用。康哥，你不要这样。我问你，比武招亲之后，你为什么那么着急拿回鞋子？还敢独自去山庄赴约，你到底是为了见我，还是为了拿回鞋子里的钱？我问你，你说呀。是，我是为了钱。康哥，康哥，康哥，这些钱能卖多少酒？全都给我拿来。好好好，哎，小二小二，哎，赶紧把酒给客官上去啊！好嘞，哎，动作快一点啊！好。客官，您慢用。姑娘，你几位啊？康哥。哎，客官慢走啊，钱都已经花光了，你不用再来找我，你走。康哥，我要你走，你听见没有啊？钱都已经花光了，你不要再来找我。我来不是为了钱，我要的是你。
上次也是一样。对不起，我错了。王爷，您这又是何必呢？您的王兄在这段日子里面纷纷想取代您的位置，成为皇上最信任的人，您知道吗？我不在乎。那此时此刻王爷心里面最想要的是什么？我想要回我的心。王爷，王爷，让我们好好伺候你，你就好好享受吧。王爷，我们会让你开心的。王爷，我看没问题。各位王，欧阳少侠，哎，姓欧阳的，你是来献祭的吧？可惜你来晚了。我师兄果然厉害啊，居然想到用美人计呀！这全得仰仗大人配合帮忙啊！我也希望这计划它能成功啊！对呀，你们在说什么呢？啊，你就慢慢瞧吧。这个世上，不单单只有你欧阳克才有勇有谋啊！啊！王爷。王爷，呀，谁这么大胆呀？我不要别的女人，没有人可以取代希若，没有人，没有人，得罪了王爷。你干脆杀了我。什么？生不如死。你成全我吧。欧阳少侠，欧阳克今天要回白驼山，特意向王爷来请辞。欧阳少侠，如今正值王爷用人之际，你怎么可以说走就走呢？这不有违你当初来王府的本意吗？你说的没错，欧阳克来到赵王府，本来想一展所长，助王爷建立不世之功，可是没想到我看错了人，
原来以为的大英雄，竟然只是一个可怜虫，所以我决定激流勇退。你说谁是可怜虫？你敢侮辱我！人必自侮，而后人侮之。你试想一下，一个原本应该日理万机的王爷，居然牺牲了18年的光阴，为了苦苦等待一个女人，而且为其要去死。哼，真是笑话。那女人活着的时候心不随你，死了以后就会回心转意了吗？我看你不单是个可怜虫，而且一定会是杨铁心的手下败将。我可以怎么样？包惜若、杨铁心他们已经死了，我就是想报仇、想血恨，我连翻身的机会都没有。杨铁心他胜利了，他死得无怨无悔，可我呢？我做了18年，18年的傻子。包惜若、杨康走的时候，连头都没有回一次。我输了，我连翻本的机会都没有。王爷，其实只要你心里边愿意，你完全可以收复失地的。你放屁！活人永远赢不了死人。王爷，其实还有一个人活着。杨康，一个人心里边没有你，那当然是无情。任何人无论如何也伤害不了无情的人。但是这个人如果心里有你，那你就完全可以伤害他，而且其结果就如同你目前的状况一样。杨康正是杨铁心和包惜若最亲近的人，你伤害了他，就等于是给他们俩最致命的打击。康儿心中有我。用力，用力呀！再用力点。对，用力呀！我怕把鸡砸坏吗？你不敲我敲了。啊，我来，我来。行了行了，拨开它吧。哦。哎。小心烫哦。哇，好香啊！是吗？这一定要趁热吃的。哇，好香啊！那分成2份吧，鸡腿都给靖哥哥，剩下的再给蓉儿。谢谢蓉儿。分3份吧，我要鸡屁股。谁呀？谁呀？我要鸡屁股。你，前辈，如果你饿的话，我们整只鸡都给你吧。嗯，不行不行不行。我要鸡屁股。晚辈们今天刚好偷了一只鸡，做好叫花鸡，没想到居然遇上叫花老祖宗，真是三生有幸啊！前辈别客气，整只鸡都拿去吧。哎，对啊对啊，你别客气嘛，来拿着。哎呀，你们两个真烦呐！哎，还给你。蓉儿，这个就叫做神出鬼没吧？不，这叫做神龙见首不见尾。靖哥哥，你记不记得穆姐姐曾经说过，她曾经让一个高人指点过3天呢？啊，你说他就是九指神丐洪七洪老前辈？嗯，正是。这么热闹，不如喂，今天不许说这些，今天好好休息。蓉
多，一定能赚钱的。都说了，今天不准说这个，今天听我的。走。像不像你？嗯，他画的好，哎呦，他比那个是真画好太多了。等，走吧，快走，这画的像。嗯，不错。念慈，你又怎么了？太浪费了。其实这些东西买回来也没什么用。那这些东西我都买了，是不会退回去的。如果你不喜欢呢，就统统扔掉好了。好了，跟你说笑的，念慈，我先出去一下，傍晚再回来。怎么会有钱的？钱没了！掌柜，看见杨康往哪边走了吗？没注意，到酒馆里去找吧。这种人还会去哪？喂，你男人今天晚上表演还是不表演？如果不表演的话，我可要找你算这个房钱和饭钱。放心，我们欠你多少一定还。皮毛好，来，厨房的大棍子给我拿过来。哎，好好，我去拿棍子。哎，我也去。如果这棍子能在你身上打断，我出十文钱。我也给十文。好。通过，哭过，也恨过，从未。
些钱都是我赚的。平时都说铜臭，可是我今天第一次觉得这些钱是香的。是吗？是香的。念慈，我希望从今天起，这一切都由我来做吧。虽然我不能答应给你荣华富贵，可是我会尽我自己最大的努力，永远好好的照顾你，保护你。蓉儿，什么时候可以吃饭啊？有耐心点。那今天的风向挺好的，味道一定能四散出去的。但是它老是飘到我的鼻子里，我真的很饿。哎呀，忍着点呢。那馋嘴鬼的鼻子很灵敏的，肯定会来的。哦。来了来了。来了。开饭了。香啊！前辈，你来了。哎，姑娘，你煮的是什么菜啊？我很远就闻到了。多谢前辈赞赏。不如咱们来玩一个吃的游戏，你说怎么样啊，前辈？啊，游戏？哎，有什么游戏可玩啊？晚辈弄了几道菜，若是前辈可以猜出他们的名字，那么晚辈就将它送给你。好啊！英雄卷起了风尘，在一望无垠的荒漠，心若重生。不断的眼神，谁要望着故土中原，用一生不停的追问，情归何方，曲为谁唱。轻纱随风难解思念的伤，英雄伤心为谁几度情长，琴声不断与谁轻声共赏，因为绝纵马只剩疆场，这一生为谁刻下伤痕，千年的苦功豪情划破长空，梦不断英雄相依容长，敌人终相伴对酒笑谈江山。的眼神，谁要望着故土中原，用一生不停的追问，情归何方，曲为谁唱。轻纱随风难解思念的伤，英雄伤心为谁几度情长，琴声不断与谁轻声共赏，为绝纵马只剩疆场。